行宫后皇上的种种行径，所以跪在此处求皇后娘娘主持。你说的本宫明白，本宫也已劝过皇上，为了六宫祥和，不要再过分宠爱韩氏。但是若想让皇上送韩氏出宫，那是不能。你们再这样闹腾下去，若真逼得皇上送了韩氏出宫，只怕日后皇上也会怨你。庆贵人，皇上口谕，若你懂进退，即克复你庆嫔之位。皇上圣明，臣妾谢恩，立刻回宫闭门思过。你们都起来吧，本宫去看看皇贵妃。李渊，皇上已经不计较永璋的事了，也答应晋封你为皇贵妃。册封的日子就在4月18号，皇贵妃的冠服内务府也在给你准备了。皇贵妃，皇上大概也知道臣妾要死了吧？会嫌皇贵妃红前，皇上也封了她皇贵妃。海兰，本因我有话想同皇后娘娘讲，你们出去一下。是。皇后娘娘，臣妾知道自己活不了多久了，是臣妾罪孽太深，连累了自己的孩子。当年臣妾不该心生妄念，想要永璋去称太子之位，害得永璋被皇上厌弃，臣妾怕得很，悔得很，一直吃斋念佛，祈求菩萨的原谅，能饶恕。报应。先养好身子，先养好身子，先养好身子，想想你的儿女，宽心以待日后。也好，若以臣妾一死，赎了所有的罪孽，换回皇上对永璋的原谅，臣妾心甘情愿。说出来就好了，说出来就好了。好好养身子，别的以后再说啊。我们是红了。
皇贵妃娘娘，您的冠服给您送来了。一会儿给绿云换上吧。是。糊涂，出了这么大的事儿，到现在才来告诉本宫。皇上开始想瞒着，可韩主现在不吃不喝也不肯医伤，皇上只能让奴才来找您。太后知道了吗？还不知道。皇后娘娘，您先去养心殿吧。你好好练字。嗯。额娘，我写的字怎么样啊？额娘，额娘，你看我写的字好吗？写的比上回好多了。皇阿玛许久不得空了，近日都是五哥教我写字。五哥的字写得极好，有他教你自然更好啊。儿子会用功的，我会成为像五哥那样的人的。会的。姐姐，姐姐有事找我。嗯，永基，去找你永琪哥哥玩会儿。嗯，正巧永琪做了两把小弓箭，你去找他玩去吧。啊，好。去南阁吧。嗯。真没想到，皇上会如此神魂颠倒，不知所以。竟然用皇后之责去逼迫姐姐，却还是活下来。皇上对韩氏深情热烈，任我陪着皇上这么多年也未曾见过。我一直以为皇上甚能克制感情，以国事为重，却没想到会如此。看着皇上对他的样子，我就在想，那我和皇上的曾经算什么？那姐姐，你真的要去劝韩氏吗？我不想去，我也不愿去。可是作为一个大清的皇后，我只能去。让皇上顺心愉悦，不是一个皇后该做的吗？本宫听闻人之将死的时候，会见到他最想见的人。你在等这一刻。本宫对韩琦也很好奇，他究竟是一个什么样的人，会让你如此念念不忘？你和那个皇帝是不会懂的。那是少年时的相知相许，相伴相惜。你若说的这些，本宫便懂了。本宫也有曾经年少的相知相许。真的吗？真的。
只是本宫如今担心，你若是死了，这个世上就再没有人记得韩琦的好了。我喜欢韩琦的时候，16岁，他18岁。他的眼睛特别的明亮，比天上的星星还要亮。他带着我骑马、放牧，带我去看最美丽的沙枣花。他吹着口弦，伴我起舞。那是我们最快乐的时光。你可知道，我们是真心相许的。我们一起盟誓，彼此钟情，就想在草原上快快乐乐的生活。我们韩部的人，只要发过了誓，就绝对不会反悔的。真好。可惜，好时光再也回不去了。若不是因为我，他就不会遇到雪崩，他也不会。谁都不知道韩琦会发生这样的事儿。韩琦是你的未婚夫，你为他伤心难过、追思悼念，都是应当的情分。只是，你一直陷在自责里，若韩琦有知，也会于心不忍的。如若你再为了他绝食离世，他会安息吗？本宫觉得，以韩琦对你的情谊，他定希望你珍惜性命，好好活下去。更何况你还有你的阿爹，你的族人，你应该知道，你是他们好好活下去的指望。从韩琦死了的时候，我就心灰意冷，便没有了指望。我怎么还能成为别人的指望呢？逝者已不可追。你若还珍重你的阿爹、你的族人，就该好好活下去。哪怕远远地守护他们，看他们过得比从前更好。除非他们对你来说并无所谓。他们对我来说怎会无所谓？只是我怕我做不到。只要你断了求死之心，肯活下去，就能做到。喝一口参汤，这样才有精神。为了你阿爹、你的族人，还有韩琦，喝一口。娘娘，出了承乾宫，您就魂不守舍。您在想什么？听相见说对韩琦的感情，本宫知道，终于有一个人在这个宫里，有过和本宫一样的心意。您说什么？他俩的年少情深，
像极了当初皇上和本宫。娘娘是看见韩主太感触了。相见对失去韩启的心痛欲绝，让本宫恍惚。也许本宫也失去了曾经恋恋不舍的少年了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。娘娘，色。皇后娘娘，李公公来了。请皇后娘娘万安，请颖妃娘娘安。什么事儿？今日午后，皇上请和宫女眷往宝月楼赏金钟景致。太后去吗？太后一心向佛，对登高之事一心阑珊。知道了。奴才告退。皇上最近喜怒无常，咱们还是不要扫了他的兴致吧。这楼什么时候盖的？怎么平白无故就建了这么一栋楼啊？这宝月楼美轮美奂的，皇上让我们来赏美景，也不知一会儿会带我们去何处赏。也不知道这里面怎么，你说怎么能进去呢？皇后娘娘到。看来从外面看真的没错。请皇后娘娘安。起来吧。皇后娘娘，诸位主，请吧。皇上在楼上，皇上还未到呢。咱们先上去吧。这宝月楼看起来都是韩部的纹饰，莫非这是皇上赐给韩氏的？他不是有承乾宫了吗？还要这宝月楼做什么？皇上果真如此厚待他吗？奴婢给皇后娘娘请安，给各位主儿请安。玉壶姑姑，皇上命臣妾们到宝月楼赏秋，那皇上怎么没来啊？皇上尚有要事。这宝月楼是皇上给韩主儿所建，今日才请各位主儿来赏景。除了宝月楼，皇上还在宫外与宝月楼遥遥相对处建了祈福寺。皇上也太偏疼韩氏了。各位主儿，请随奴婢来。各位主儿们请看，那就是祈福寺。
韩主，这祈福寺是皇上按照您家乡规矩所建，您还喜欢吗？韩部地处偏僻，皇上已令您不忠，老幼妇孺移住京城街巷，与祈福寺相对。今日皇上还安排他们进了宫，您愿意见一见吗？什么？太好了，一壶姑姑，快让妹妹族人过来吧。妹妹呀，一定很想念他们。是。进中，快请韩部族人。各位快请。哎呀，走走走。祝祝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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祝
好，给我们建了祈福寺，给我们建了漂亮的房子，安顿年老的婆婆，还给我们看病呢。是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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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公主，是啊，公主，是啊，公主。皇上对所有的子民都是这样吗？还是因为我故意做作？皇上，怎穿的韩布的服饰？皇上，